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啊给大家带来两场国战欧皇的局啊，希望大家喜欢。哎，我们来看看什么叫国际欧皇，对吧？好，先看第一局啊。这一局是合符前的，第一局由玩家乖别闹提供的素材。哎，乖别闹，哎，不要来搞我。什么叫国际巨星呀？（括弧啊，战术后仰来一波。）来吧，看看我们这边的国际巨星国家，那如何展示自己的欧皇属性啊？上来的话是一个二号位，起手就有一套。讲到欧皇，我们首先呢就要来说一下哈，国战里面的排队情况是，八淘三九的一个格局。那这个一个基本的概念，大家希望能够心中默念一遍。好了，那么开局的话，月英直接一个万箭撸起来啊，我们开点这个。决谢斗谢。再撸，那么看似啊，第一前两下啊一般般，对吧？桃九都没有啊，也就一桃，也就是说七桃三九，哎，哪去呢？但是啊，最关键的这个乐不思蜀，嘿嘿，给我们扛下来了啊！先来小欧天过一波，那这种天过呢，关键手里一白银，再一桃，直接满血回复啊，对吧？你打我的，我十倍奉还。这里呢，决斗最后还砸脚了，有点小尴尬啊。但是不太，其实如果是我的话，我可能啊会选择保守一点，啊，直接杀一刀拉倒了啊。但是那样的话就能保证自己三血。哎，我们开始自己的节奏了，呵呵，已经起来了啊，该来的不会迟到的。那么八桃三九，我们自己已经建了两桃了。拜拜，好，第三桃入手，计数器开始，嘟嘟的话再来一个九操下将。刚才说了这么多啊，刚才五号位那边又拿了一个桃啊，这应该是四桃，外面还有四桃三九啊。刚才说了这么多，我们这里都忽视了主视角的这个主将啊，由于手里方片过多。这一个周瑜呢，直接一个反战箭，胜我无们这个忧比较亏的啊。其实你弃了比较亏，然后体力流失呢，相对而言啊，是一个比较好的选择啊。你毕竟能够保那么多闪在手里啊。好，那么五号位的话，刚才拿了一桃吃了过，都大嘴开始全撸啊，来，嘿嘿嘿嘿，该来的总会来的，神桃到手。这样的话，应该是外面还有三桃三九吧，全都去死吧！哎，外面还有两桃三九，打工是什么？这就是天命打工啊。那么这个神打工呢，怒送我们两桃啊，非常顶开起心。来了，挡也挡好不了，我住，们的主将啊，刚才说了这么多主将啊，这休想个存世种田功，囊啊中都等忽略了，战嘿嘿，士无忧来，心，哪里可逃？那么这个时候呢，人家出了一个张任就很尴尬了，对吧？任你东西南北风，我自白板向西东，哼，好吧，那这样的，商家是被乐啊。主视角上稍天微有瞬点息尴万尬，变，哎，可惜给他成乐圣呢人没之留心。桃啊。那么最终的话，这副排队还有14张牌，主视角手里有弩啊，你救我就拍群雄啊，so easy 深受国呀。恩，意在还有心十二张头。牌在这里，直接啊，铁锁四年的话，我们至少无将要求桃的，那么一九磕起，最后挂起弩子来，杀了小乔是两排的收益啊。再来一刀，哎，周瑜什么手牌？生于哼哼，一生，那么最终的话，这一步啊，刚才其实是嘴哥在那一下啊，那么这副牌堆没刷完啊，就直接进入了鏖战模式。呵呵，五号位那就直接出来吧，怪只怪于不该生有皇这子，还闷着啊，这都人家系统都提醒你御了，剑游，鏖战呢？御剑来了，挡也挡不住。九磕起来，那么当然进入鏖战之后呢，这也就没有其他的货是了老天都啊。眷顾我们呢。
这边我们是直接啊撸庞统，可以开桃园了。其实你自己的话三个人都是一血，哎，等会儿啊，五谷丰登，战事无忧啊。好吧，那最后这边啊是出了一个魏延啊，我刚才还理解错了啊，理解错了，挡也挡不住。好，那么最后的这一个状态的话，太后应该能活吗？一刀下去，这估计没了。那我们单挑啊，单挑的话，虽然我们是一个单将啊，但是对面我们一个神加一卡位啊，目前而言的话还算比较安全。那边已经开始撕逼了，我能让蜀英，也能让你魏颖，你搞我那就算了。嗯，这是老天都眷顾我们呢。那最后有距离呢，但是我们这边有人王盾有卡，他也没有办法啊。我们主视角的话直接控距离，但是现在手里啊这个是没有杀了。这一局啊，其实整个的应该来说，刚才是拿到了五桃吧，五桃。关键是大嘴那两下两连判，这个你是无可奈何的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第二局。我们今天就两局啊，当然，因为这一局时长，对吧？这个坚挺不色，主视角由田南出啊，玩家啊提供的素材。主角这边呢是操批啊，操批选加一个郭嘉，还是郭嘉老配方啊，老味道。好吧，那么起来的话，一号位这边啊就直接盲狙了四号位这一个点，我们心中默念啊，这八桃三九在哪里，主视角又是默默的起手自带桃子的男人。三号位是直接跳了飞鼠啊，打了黄忠，上家是被乐中，这里还三血不卖，我们姑且作为飞位标一下过河拆桥，控一下距离啊。当然这个是国战黄忠啊，他这是我们最基本的一个黄忠，对吧？不是军争里面的黄忠，军争黄忠这个无畏距离不距离的。哎，兵娘没兵中，那你可能要挨一刀喽，七号位。嘿嘿，看看吧，要不要砍七号位，以牙还牙，以眼还眼呗，对吧？五谷丰登撸一个，我们这里啊又看到了一桃一九，所以这边的话应该来说外面啊就还有六桃两九啊，八号位八阵就这样了。那貌似第一轮啊节奏并不是特别快，第二轮这边呢，蒋费啊，他直接跳出来过一下牌，抢着赌赌，国色贴一票。哦，上家华佗，无中生有。好，主视角的话，暂时啊，先闪一个。无中生有，无懈可击，对吧？八八八，那个扒了一下周瑜的那个寒冰剑是几个意思啊？就是为了防止蔡文姬，担心自己蔡文姬被搞。好，第二轮看来我们这一下要亮出自己的真面目了，来，敞开我的大大大大，给你们看一看，好宝贝儿。但是一个南蛮下来呢，这一下好像没能体现出欧的属性来啊，那么继续卖，仍然没有啊，仍然没有。那么我们何时能迎来自己的转机呢？就看这个桃子了，最后一桃，双头跳出，直接一个啪啪啪，来吧，大战三百回合滚床单，再绝，吾乃河北上将，颜良文走四野。有个顺手还不错，找我来吧，互相伤害，嘿嘿，砸脚呗。那么那边的话双头啊又出了一桃啊，我现在已经记不清了。哎，那桃子这一副牌对于桃子基本估计都是分散的比较平均啊，还有十二张牌嘛，
所以的话，主视角看来要想赢得欧皇的爆发的话，至少要等到这一副牌堆刷完了。华佗还干我？哎，竟然不处理啊！这个处理的话，他青钢剑不是可以摸牌吗？哎，来了吧，这一副牌堆底啊，藏了两个桃子，我以为这个牌堆刷完了，还有两牌啊。哎，什么叫国际欧皇，对吧，这就是国际巨星的魅力。两个桃直接满血回复啊，起手的那一桃儿依然在手里，牌堆直接刷新之后呢，注意刷新之后，刚才我们磕的那两桃又重新啊循环起来了，所以我们继续推算吧，这副牌堆里面七桃三九在哪里。不过周瑜啊，一开始的时候五谷丰登拿了一个桃子啊，那个桃子好像一直没有出过吧。哎，那边的话是跳一个飞群啊，我们四倍速吧，感觉节奏有点太磨叽了。来，冠石翻一个，给一个，你再贴一票，三乐齐开。那虽为神兽，这一下没有，必须循天道而行。这是又是跳一个飞群。不过这局啊，其实我觉得双头这里呢，就基本该怎么怎么地吧。自己呢做完任务啊就赶紧跑，留华佗一只独苗呢争取一个决赛名额。八号位暗中是去搞了魏延，怀疑可能，我觉得啊这个可能全雄吗还是谁，待会儿再看啊。好，南蛮来了，来放逐，嘿嘿，一酒一桃到手里，这一副排队啊，对吧，该来的不会迟到的。最后华佗还弃牌，那么又来一桃，没有办法，你看啊，我吃满血之后啊手里还能有富余，地主家有的是余粮啊，干起来。六号位本身就是飞拳，他打那个啊无将，最后是无将啊。换一波，放给谁？其实他这里啊，要恶心人的话，换一波跟六号位呗，对吧？但是也不会这样搞，你六号位反正也是飞群，不好讲啊，这个不能瞎换。可惜是大乔他有东西在手里，不然的话他估计啊会换大乔的。乐不思蜀贴一个，继续来。那么下家这里的身份啊，其实场上的人基本都会注意一下了。那么应该来说情况明显的是两无，那么后面的话如果吴国想要打赢这一局，就是盯着暗将打，你打名将的话剩下一个无论是蜀还是魏，你相当于把他们养肥了不太好，对吧。所以这个时候比较好的决策呢，吴国你就盯着暗将去打，打出来再说，反正魏蜀呗，蜀国的可能性还比较高，对吧，毕竟不卖血的。那元婴表示开开眼啊，让老娘开开眼，是什么小鲜肉啊，嘿嘿。我们这里啊主视角还来了一个什么呢，卖了个人情给华佗啊，但因为被乐了嘛，是你都拿着没用。那我们刚才呢人家反间我们直接弃桃，手里继续又有桃，你能奈我何，就这么哈，干脆哈，就这么干脆。那边的话是进行了得个价得个价得个价，桃子都扔出去了啊，对吧，拿桃压人，那可惜啊没能撸死。继续贴继续贴。早贴早轻松，这里呢我觉得他这个应该来说啊贴住华佗比较好。你反而月音都是后卫了，你保证大师能够有的活就不错了。华佗这边你一个卡个加一有啥用呢，华佗有处理在啊，
哎，桃子继续磕满，收个人头有没有？哎，这里啊，注意啊，大师恶心人了啊！才救一下马超，哎，这个目的啊非常简单。其实如果我是马超，你这里是什么？他救就救呗。大师其实就是买这个，有点小心思在里面。我救的话，就是说不知道他是不是真的这样想的，就是你们保我，然后我们三打二。对吧，压一下华佗，压一下郭嘉，因为场上的局面在这边的话，主视角又裸摸一逃啊，你能奈我何。场上的局面啊，刚才就是说比较恶心的是什么，郭嘉跟华佗绑定的话，他们三个三打二都不一定好打啊，就是这么一回事。那么主视角前期的一个啊，各种小桃子啊，小骚桃摸的非常爽，到了最后一个鏖战阶段满血状态的话，应该来说不亏的哈。那么华佗这里又开始恶心了，对吧？你看啊，这个局面就比较有意思，我就喜欢看这种啊互相撕逼。华佗就是找大师这一个薄弱的点，对吧？哎，你看我们俩是属于啊血最残的，那我们联就是全无联手抗蜀魏。但是可惜啊，最后华佗这边不知道是掉线还是没有保大事啊。哎，主视角直接的话是砍一个华佗，这是想硬吃菜吗？魏延呢也不动。其实我是蔡文姬这一刀我就不砍了，因为我就留牌。哎，那么对面的话月英啊，战术离线吗？这是想要我们故意吃个菜，然后自己默默的再回来。哎，当然我提前啊看过剧透的，嘿嘿嘿，你看啊，看好，刚吃完菜，哎，月英就回来了。你说这个贱不贱？哎，这就是这么贱啊！那他这样这么就是耍贱的话，那我们看看呗，什么叫硬实力啊？什么叫战术打击，对吧？精准打击。那当然最后啊，其实说老实话，剩下一个单曹丕，没了郭嘉，对面还有月英在这里的话，你如果牌啊稍微有那么一丢丢不够给力的话，其实很难赢的。但是无可奈何，嘿嘿，他月英啊，这就直接 see you tomorrow 啊，下一盘呗。嗯，这局整体的话，主视角这一个桃子啊还是可以的，对吧？大家应该来说好好的跟这些啊，三国超玩家啊，来一个完美合影啊。